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双进度的这个实行，就是我们的复练习。那么双进度的话呢，那么我们应该用插保表示，单进度的刚才用 float， 单进度的话在内存里面占什么？占四个字节。那么 double 呢，在内存里面注意占八个字节。很明显，八个字节存的数据呢，它肯定干嘛？是要大一些，范围更大一些，是吧？范围更大一些啊。那么所以的话呢，你看一下它的范围的话就是1.79 乘以10308。1.79乘以10308，这是负的，然后这个是正的，这个哈，就它的范围要更大一些，就是我们这是双进度的，因为它占了八个字节嘛，啊，不然大家一般情况下我们的都比较喜欢用双进度的，是吧？哎，双进度的话，它这个存的数据更大一些啊。那这话呢，大家这个是注意一下啊。我们呢一样的，如果你去是吧，输出这个双进度的怎么输出呢？我们呢可以呢这个一样的，这是单进度的，是吧？那么你的右击添加一个新选项，然后呢双进度。双进度复电性啊，来看一下，好了，那右击设置为新项目，好了，那比如说举例子，我呢 double 就是一个双进度的啊 A， 然后呢等于注意赋值的时候直接3.14，可以注意。默认的话呢，编译器认为如果你这里什么都没加，带小数点的就是 double 类型，就是双进度的。然后呢，赋给左边，左边的话也是双进度的。然后呢，注意打印的时候 printf 打印。然后呢，这个打印的话呢就是百分号，因为你是双进度的，就是 lf。然后呢，我们呢这个话呢怎么写呢？这句话呢是 a， 是吧？那么你这个时候输出，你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设置为其中项目。好，走一下，大家看一下效果是不是也是一样的？那默认的话，它默认也是几位小数点，是六位小数点。那么如果的话你要多一些，那注意，比如举个例子，就是3啊，比如小一小，就是我们的三个小数点，那么你话这个时候就会有三个啊，就是点几啊，这要注意一下。好了 ，OK， 那么这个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双进度的是吧？一个这个实行变量，双进度的是吧？啊，那我们呢这个现在。